欢迎来到 FinTV， 我是阿芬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玩 Pokemon Gallery 第二弹，应该是我们就是最后一周，最后第二周了。我记得我第一天玩的时候，四星一直掉，一直掉，一直掉。哎，各位，精灵求之力，不错。这个好难得哎、欸，这个很难得。还有四星的那个中原狼人也有机会可以碰到。来，波士可多拉，你听到呼喊了吗？波士可多拉，出现喽！终极福特狂雷闪，哇！皮卡丘，皮卡丘不错哟。我们这一把是有精灵球之力的，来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把大师球弄出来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快！精灵球之力，大师球波士可多拉。听说大家的这碰到这个情况都会讲一个术语叫前辈日，水啦，不错啦，波士可多拉，运气真好，欧错地方了。我觉得有四星就不错了啦，我们不能够贪得无厌。我们看了有人能不能遇到那个四星的中原狼人，我们去一个感觉起来他会喜欢的地方，例如说这里。完了，没了，出现啦！白昼形态的中原狼人，太棒了！我们有黑夜的白昼，我们有没有？有点忘记了。二次波动，不错吧？完蛋啦，差一点。竟然失误了，我有没有机会反击呢？水流尾来了，抽奇攻击，马马虎虎，水啦，希望可以抓到四星的中年狼人。有吗？三下没有，这大小比例怪怪的。我其实觉得高磊的大小比例其实已经是做得非常还原了，里面的阿尔宙斯啊、索尔加雷欧那些大型宝可梦超级大，然后像那种皮卡丘那种超级小的，在他旁边呢，就像米粒一样。有没有机会再遇到中原狼人一次？有的，有的，有的。超级球，一个没有了。哦不，中原狼人。哎，我按到287了，现在可以稳定按高咯，稳定按高哦。有了中原狼人，逸轩要去练琴，加油加油。跟大家分享过嘛，我有跟大家分享过，我高中时候的梦想就是要成为一个音乐家。我们把这个梦想寄托给逸轩了，请他替我们圆梦。我以后就可以跟大家讲，我的朋友是音乐家。一个，两个，不行了，这中原狼人的个性有够拗的。来了，各位，我们来看一下交换大叔。有没有一些香香的东西给我们？你这边有一些抓到的宝可梦，要不要跟我交换呢？果然，这骗钱大叔没有一次能信的。缺水的地区就去 Seven 买啊，大家一人买一罐，从101上面浇下来就下雨啦。大家应该听得出来在开玩笑吧？我每次这种开玩笑都会被骂、欸。哎、欸，各位左手边，这个不得了，这个不得了，中原狼人，我早就知道了，一切都在预料之中，不错吧？嘿，毁天灭地巨猿罪，跟黑夜形态的是同一招，同一招，这一招是。对啦，我是觉得大家看网络影片聪明一点，我都已经27岁了。我怎么会讲出那些很荒唐的话？那一定是我在开玩笑啊！
没有错啦。其实他的惊奇攻击跟反击机会，我都有一点知道会出现在什么时候，看你的那个宝可梦有没有很接近这个攻击的机会，有发现到这个机制哈。啊，志华，我忘了去注册暗黑了，谢谢提醒，谢谢提醒。我其实有加入到那个我的代办事项。哎，精灵球之力。说好的阿尔宙斯呢？我们是不是被骗了？中原狼人伦琴猫，哎，这个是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故意的，他把那个大师球放在那个隔壁，让你觉得差一点点，让你觉得哦，竟然差一点点。哎呦，不错哟，来了伦琴猫。我们再玩一场，就回去休息。再玩一场，来了，啊，宙斯的影子，结果没有，赶紧把第一场打完，看第二场会不会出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提早结束吧。还有机会，有第二场还有机会，打赢这场就休息了。这就是。阿尔宙斯，阿尔宙斯，大幅提升喽！失误，竟然失误！还有机会，我们的最后一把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抓完就回家。OK 的啦。最后一球就会最后一球，哇，擦肩而过，没有办法了，回家了。一、二，哇哇，自己配音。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谢谢各位来参与我们今天的宝可梦搞嘞第二弹。可能未来就是跟其他玩家做交换了，才能够换到阿尔宙斯。如果各位还喜欢我们这种打机台的影片、打电动的影片，帮我们下方按下喜欢钮给我们鼓励。再更喜欢，把 FinTV 分享给你认为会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。我是阿芬，我们明天再见啦，各位，晚安，拜拜，大家再见。